如果说要谈谈对于气质这个作品我的角度是什么以及我怎么创作的，我想可能要从我在墨西哥文化人类学博物馆里面看到那些玛雅文化雕像的经验，我发现那些雕像他们使用的线条以及雕像的美学的处理的方式跟我在编舞的时候的创作的状态很像，于是我把这一个美学经验挪用到我的舞作里面。在看这些雕像以及在编舞的时候，我脑中会出现很多对于声音的想象，身为一个人，身为人遇到鬼，身为人如何去碰到神明，对于这样我脑中一个反应我感到相当的有趣，于是我把这样子的一个整体的经验把它化作一个创作的动能，再把它放注到这些买的合成器里面做的声音，模拟那些我脑海中的幻想，希望这一次气质可以给大家一个愉快的经验。今天呢，我要分享一下我一个被遗弃的故事。这跟我的初恋有关。就是呢，在我小三的时候，认识了一个女生。然后有一天，在放学回家的时候，她就突然间在校门口停下来，她就跟我说：“冠翔，你有没有喜欢的人？”这样。然后，就觉得有点灵异。她说：“冠翔，你有没有喜欢的人？”我说现在好像，好像没有那你有吗？他就说，远在天边，近在眼前啊，这样。然后我那时候的心情就是，就这样，哦，忐忑不安，但其实我蛮开心的。然后我发现隔天到学校的时候，我已经看不见那个女生了，她就转学了。那我永远记得这两天，第一天被告白。第二天找不到他，这就是我的初恋，一个被遗弃的故事。希望大家可以分享，你被抛弃或者你抛弃别人，不止人事时地物啦，都有可能。只要分享了故事之后 ，take 三个朋友，就会获得气者八折优惠代码。希望我可以透过这些故事，将它放到舞作里面，也希望你可以成为气者这个作品的一部分。谢谢大家。卡。